来呀，吓到宝宝。我叫吉妮，我来自嘎江。其实我接触这个米基最重要是健康的问题。我以前也是很久了，其实我在这个米基里面应该是有22年了。我真正吃这个产品是因为我的健康的问题。我在2017年，我最记得啦，2月，我们的公司有一个 annual dinner 很大型的 annual dinner 的第2天过后，我就进了 CCU， 因为我1个月里面我咳嗽咳到我吐血啊，我都咳到吐血我才去看医生，那个医生就讲，哇你很严重，你不用看了，我写一封信，你快点去禁烟。他就给我2个选择我就问他有什么选择，他就给我2间医院，苏邦或者是三威，我就选择苏邦。我一进院我就开始已经很难呼吸了，已经是呼吸困难了，一进院就开始插那个氧气袋了，那个氧气袋插了，然后还要等办那个进院的手续。那个医生就讲，哇，怎么你这样严重要死了才来？你没有看医生了没？我讲没有，我没有去看医生。所以我在进院的时候我才明白了广东人每次讲的那句话，得閒死唔得閒病啊，我才明白这句话是怎样的，真的是做到自己很大压力，做到自己降累，做到自己进了医院，所以我就体会到健康的重要性。我在医院是一进去是 ICU， 太严重了，他就调我去 CCU， 所以我在里面很辛苦，因为我是肺部细菌感染，就检验出来我是肺部细菌感染。可是医生跟我进了差不多2天的那个antibiotic 不是用来什么，是每天好像吊水这样子吊进去的，吊了2天了，还没有进展。第3天我在里面做了很多那些CT scan 还有那个照那个 X 光很多测验都做完了，才知道原来我心脏肿了，心脏肿到很大，所以我很没有力，不能够呼吸又没有力，很严重。才知道原来我一路来有高血压，可能我没有去注重健康，我也没有去做什么身体检验，什么都没有，所以我不懂，原来我很严重。我不单是细菌感染，而且我的心脏肿，我没有力，不能呼吸所以他又在打另外一个 antibiotic， 所以我在 CCU 里面有4天就是一直在打 antibiotic， 所以医生为了救我，就是一直打 antibiotic 罢了。所以我4天 antibiotic 的时候，我还不懂我的健康已经受损很够力了。那时候我还不大会讲吃这些黑枣精还有这个 protein， 不过那时候我有吃 protein 在里面，医生有给我可以吃，我就叫人家泡 protein 给我喝。我没有喝黑枣是因为我不懂医生的那个药会给我落晒，我以为是我喝了黑枣落晒，所以我又不敢喝黑枣。等到我第4天过后不过在这个里面我很辛苦，因为我是咳嗽嘛，我不能够睡觉，我每天趴着睡的。有中过新冠病毒的人就懂，新冠有一点像新冠病毒那种严重的那种肺已经有白点的人这样子的情况了，就是很严重了，就是只是可以趴着睡，完全不能躺的，你一躺你就咳嗽，你就睡不到了。所以在那天4天真的是生不如死的感觉。所以我在里面我就在那想，健康真的是很重要。我如果出院，我一定要把我的健康找回来。在第5天我就开始有好转了，我就转去那个普通病房。那个普通病房呢，我就开始瘦了，你知道吗？原来我这4天里面我是水肿了，我不懂，我已经开始瘦了的，只是水肿我不懂。第5天开始，他给我吃一个药，就是给我消水肿的，然后每天跟我称，1天瘦1 kg， 5天瘦差不多5 kg。我出来的时候，整个人脚都没有力走路，我出院的时候，我就一直休息，一直走，然后休息又一直走，然后出来我连头都不会洗每天要去那个洗发店叫人跟我洗头，整身没有力。做工呢，做一半我就跑去睡觉了，又做一半跑去睡觉了。所以我觉得健康对我很重要，因为如果我有什么事情，我什么都不用做了，没有了健康，什么都没有了。
所以过后我一出来我就很大量吃这个黑藻精和蛋白质，吃到很久一下我就慢慢恢复了健康。过了几年，这个已经开始 OK 了，我开始可以去做一点轻微的运动啊，那个 yoga 那些。可是过了几年 MCO 了，又发生另外一件事了，就是我又中了那个子宫颈癌第3期，我又中了 cancer。不过有了第一次的经验，我就知道怎样吃这个保健品。我也觉得这个保健品可以帮助我的健康，因为我第一次我就是因为吃了这个保健品，这个3期黑藻精和这个 protein 和这个 BioC， 我就恢复了我的健康。所以有了第一次的经验，第二次的经验我就知道要怎样吃了。我得了这个癌症，我也没有去埋怨啊什么呢，这个东西怎样发生，我们就不要去知道。我们既然得到了，我们就快点去医。我就很快的做决定，去做化疗，去做治疗，去做那个电疗。刚开始的时候，我女儿还有陪我去的，陪我，因为到了一个礼拜，我就觉得还可以，我自己去，我就每天大量的吃黑藻精和那个protein。我跟我做工的人啊，基本上我只给我老板知道，我妹妹知道，还有我的一个同事知道。很多人都不懂我中了癌症的，因为我每天都去上班的。我每天都去上班的，我精神也是很好的。很多人讲中了癌症做了化疗不能吃东西，可是我一天要吃4餐。平时我只是吃3餐，可是我中了癌症我要吃4餐。很多人讲不能吃东西，可是我吃更多，因为我们消耗很多力量嘛。我们做这个chemo 的时候会消耗我们很多体力的。我有吃这个产品，所以我不会讲像人家不能够吃东西的。我还是可以吃东西，我还是可以做工的。我每天都有去上班的，除了做chemo那天，因为做chemo需要1天的时间。早上你做chemo差不多做到来都4、5点了，放工了，所以不用去上班了。除了做chemo我没有去上班，每天我都是去上班的。我的疗程2个月就做完了，做完了我再做这个检验，我就好了，我就没有事了，到现在。谢谢。我在5月的时候做完这个 cancer 的时候，我们要去做check up 的。我去做 check up， 当初开始做 check up 是3个月，过后5个月，过后6个月，每半年我就要去做 check up。最近的 check up 是5月，我5月去做 check up 的时候，那个 doctor 讲，哇，你的情况非常好，你不用半年来了，你9个月才来。那样，谢谢大家，这个就是我的见证。我第一次上台讲得不好，讲得好不好？好。再来一次，讲得好不好？非常好 ，yes。对，真的很好。你还有什么要补充吗？老板再要不要感谢一下？我非常感谢Embrain 公司，我们的老板 Mr. Dan 引进这样好的东西，让我有机会重生。非常感谢公司，非常感谢老板，也非常感谢我的上线孙龙凤，他介绍我进入这个 Embrain， 非常感恩。谢谢迪妮，谢谢。吓死宝宝还在笑。他讲了10分钟。好，来我们再一次掌声，谢谢我们的迪妮干。他讲了10分钟，讲得好哦。好。你知道我是几时叫他讲的吗？刚。对。我上台之前的10分钟，然后他就讲我没有准备，不用准备，讲真心话要准备的吗？讲自己的故事要准备吗？不需要，因为他就是讲，我都不懂他讲的怎么样的讲真，所以有时候我们要认真做事，但是有时候讲你自己的故事的时候，其实就是从心出发。刚才我有讲从心，讲真，我看自己一路来都跟我们很多年，很多人都会很多疑问，为什么这样？为什么这样？为什么这样？但是今天我只是想告诉你，就是因为你相信，所以你看他重拾生命，重拾生命这4个字，不是每个人有机会体会，你也不想体会，对吗？但是今天我们就透过了吉利，我们看到了一个，原来我们可以帮助更加多的人找到更美好的未来。不要等他有病，今天你让他有概念。其实吉利当初会吃，也是因为他一直在那边停课，他累积了很多，他对这个产品有信心，你知道吗？他有事情的时候，他第一个想到的是什么？就是 Miki 产品。所以刚才我讲那个信仰在那一边，为什么不是其他公司的产品是 Mplan 呢？是因为过去这么多年，他在这边一直听。所
有事情你第一想到会怎么样？拿黑枣精去给身边的人，为什么？因为你很相信这个黑枣可以改变他，可以帮助他，这个就是信仰。人家中文证，你第一时间送3罐黑枣精，叫他快点吃，对吗？为什么你会相信？因为你有这个信仰。苏信为什么会给他的孩子吃？是因为他由3岁开始听，每天听到他孩子这样子有事情了，第一个时间就是想到黑枣精，就是想到大豆蛋白，抓到我的意思吗？所以今天你们要把这个观念传下去，意思是告诉大家对这个 Miki 产品的相信、信任、信仰在那一边。所以今天这里很多见证啊，台下全部是卧虎藏龙啊，能够今天坐在这里上到Diamond的，我可以告诉你都有故事的人啊，而且他们的故事如果要写成故事的话，哎呦，3天3夜都讲不完啊。每一个人都有，所以你就用你自己的故事去影响你身边的人，透过自己在这边的努力学习。记得所有的 M Plan 的营养知识一定要了解。如果你要在 M Plan 里面获得更高的层次、更高的收入、更高的这一个境界，一定要了解产品。第二，一定要了解市场计划。吃完午餐过后回来，Mr. N会告诉你钱从哪里来，好吗？好，非常好 ，yes。因为我觉得钱也是一个非常大的动力。我要钱，我也要健康，我也要快乐，我也要开心。所以接下来的任务就是你们的任务。接下去我们要分组，我们今天会分8组。我讲真的，我真的要你们练习的，你知道吗？我先请你们的组长出列。